你不知道这是他害我的孩子生病的吗？是担心我会损害医院形象是吗？急诊室的事你就别管了。用尽全力想办法让自己笑，但看来这招对我没有什么用。不管是什么，都不要自己一个人面对。你不知道宋恩在医生不是我们的医生了吗？该怎么做才有办法救活他？器官移植，没有医生能做手术。今晚11点，未来戏剧台罗琳雅塑身衣45周年医疗传。